不要中央空调呀！快宝，你告诉佳佳姐姐，中央空调是什么意思啊？中央空调就是像我这样的，喜欢很多次。哦，快宝是中央空调啊！我不觉得快宝是中央空调，我觉得快宝是粉丝姐姐哥哥们身上最贴心的小棉袄。可是小仙女姐姐说她不要中央空调。对，我们不要中央空调，我们要贴心小棉袄啊！要找一个只对她好的，我们不要中央空调对谁都暖，是不是？对啊。对，我们只要最贴心、最温暖的小棉袄就可以了。快宝就是我们大家的小棉袄，所以我们大家才更喜欢小棉袄。姐姐的小宝贝。你是大宝贝，大宝贝儿。快宝，我喊你大宝贝儿，你答应我一声好吗？好呀。快宝大宝贝儿。快宝大宝贝儿。快宝大宝贝儿。小星星的眼睛呢？露出来呀！爱你哟，么么哒。快宝，我们再唱一首歌吧。好呀，再唱首歌。啊，你最近有没有又学会新的歌了？